讲天赋与潜力，这是俩事儿啊，这讲起来有意思。这猫在我后头跟个热水袋似的，也挺好。我们一说天赋啊，大部分人的第一反应都是跟艺术相关，比如唱歌啊。你像这个草根出身的大衣哥啊，他就天赋很好。你看啊，他唱美声啊，唱通俗，唱什么呢都能抓住那个唱的精髓。你看他没有很正规的一个音乐训练，他就是靠天赋啊。在他唱之前，你看他那个模样和他那个状态是不应该发出那个声音的，可是他那个声音就是真的是做得非常的这个高级啊。所以很多音乐学院的人，你训练很长时间，你未必能达到这个效果。那么对于大衣哥来说，他这就叫天赋，天赋好。还有就是有很多人啊，有方言能力，说各种方言说得惟妙惟肖。你知道这个方言啊，一定要掌握住啊那种内在的这个规律，包括发音规律，包括用词规律，包括表达能力。那我们大部分人对艺术的理解呢，都是关于这种啊声音的艺术类的声音音乐的。其实呢，还有别的啊，还有绘画。你比如我见过一女孩，很小的小女孩啊。这个绘画啊，上来就画素描，就画素描啊，几岁四五岁画的那个素描，就让成人都吃惊。那么大众最能接受的天赋都跟艺术相关，就是大家都理解的就是这些，这个比如唱歌啊、画画啊，再有就是体育类的。体育类的天赋呢，公众一般都看不出来。你比如跑步，啊，田赛、竞赛。啊，比速度的啊，比距离的啊，比弹跳力的。你比如这个游泳，游泳有，我原来跟过一个游泳教练聊天，他说这人一入水就知道水性好不好啊，就是你也会游泳，你游的姿势也很正确，但是教练认为你的水性不好呢，说这种人就很难训练出来，就是你很难拿到成绩。那体育中还有什么呢？还有射击。哎，我打过枪啊，我打过枪，我这个天赋打枪一般般啊，就是永远打一两好，打不成优秀啊。那有的人也没打过枪，上去当当当三枪全是十环，优秀，对吧？我们过去对这个实弹射击的优秀的标准是平均九环，平均八环就是良好啊，我也就打一平均八环啊，打不了九环。就是你在那儿按照那个教练说的三点成一线，准心对缺口，屏住呼吸，激发，你就打一八环。人家那拿起枪来，邦啷就是一枪，就打一十环，你就不如人家感觉好。所以你看我们这个特警队的那些狙击手啊，最终都是把那有天分的人给挑出来而已。当然，天分也需要训练啊。但是我们生活中不光是这个体育和艺术，还有什么呢？还有我们普通人的学习。学习这事儿呢也有天赋。你比如有人就生来就是文科好，有人生来就理科好，对不对？你比如我前日子做一节目啊，人家那女的上说起来我们都丢人啊，那女的上来说数学不错。我说数学有什么不错呀、啊、她说从小到大人说我在数学上没丢过分儿。啊，人家女儿最后直接考上哈佛数学系，你一听咱就晕了，咱真是比不了人家，咱这个脑子没人家好使。其实不是脑子没人家好使，只是在这上面天赋你不如人家，对吧？你让他去学古汉语，我估计他这天赋就不行了，对吧？学语言呢也得有天赋。这什么叫学语言也得有天赋啊？就是说你学外语不是说你是个人就能说好，不是。你比如我早年学过英语，那英语啊就把我搞疯了，这英语我就听不清楚他在说什么。我
上了一课我就知道我不行，上第二课我就彻底放弃了。我学英语，你说我没学过是瞎说，我学过两课，前后加起来不到100分钟，对吧？但我学日语行，那日语一说我马上就能听懂，我不是能听懂说什么，我知道他在说什么。到现在好多日语我还能说两句，对不对？我还能用日语谈恋爱。我们生活中有很多行业啊，这些行业呢，它都是你可能得有天赋才能从事这个行业，或者说你只有天赋高，你才能在这个行业能站住脚。你比如品酒师，有人一喝这酒，品这个红酒啊，品威士忌，一喝就知道哪地儿产的，这酒的质量怎么回事，人那舌头跟咱这舌头不是一舌头，对吧？你比如调音师，调钢琴，调钢琴是吧，调音师那对音响的那种感觉，学音乐啊，对音乐没有感受的人学起音乐来就是一个痛苦啊。你比如说有人这个听音耳音特别准啊，你比如我儿子耳音就准，我有时候试他，我说你转过身去，我在钢琴上一摁，我刚摁出来，他说你摁一半音啊，我马上才听出来，我哪知道什么叫半音，我听着钢琴都一声，对吧？这我们就不行。你比如我认识这个指挥啊，名指挥，指挥厉害，看他排练你都觉得神奇，那么大一交响乐团排练突然一停了，拿着那个指挥就指一人说你怎么弹的，你怎么拉的，你想拉小提琴那一片人呢，有一个人拉错了他听得见，你让我们怎么去听这声呢？听不了，所以我们这天赋就不行。电视上有台节目叫最强大脑，很多人都看了啊。你比如有人有超强的记忆力，有人有超强的辨识能力，对不对？超强的辨识能力呢，那个微妙啊，这不是我们能想的。你比如公安部过去有一个不法专家，几百个人走过去，他马上就知道哪个人是罪犯。那不法专家就说，我看这都不算难的，过去小时候是看羊走道的，几百个羊走过去，他知道有一个羊不是他们家的，或者说几百个羊走过去，他知道有一个羊混在里头是他们家的羊，那羊蹄子就两半，走在地上那有啥不一样，咱看着全是乱的，人家就能辨识出来。所以他这个你看那个步法专家看着脚印就知道这人大小，男的女的啊，走道有什么特点啊，他马上就可以断定，他太厉害了。所以我就说啊，这天赋咱不必自卑，人人都有，你不知道在哪儿啊，只要你在某一项能达到天赋100分，您就是天才。比如音乐天才啊，莫扎特啊，神童啊，3岁就能显露音乐才能，4岁就跟着爹呢学钢琴，5岁就作曲了，6岁跟着这父亲学小提琴，8岁就创造了奏鸣曲和交响曲，11岁写歌剧。哎，人家短短30来年啊，人留下600多首曲子啊，咱跟人家比起来，咱连白痴都不算啊。咱没这些音乐细胞啊，这不是细胞，它是一天赋，上天给他的，他只不过把这个事儿给激活了。我们每个人在某一项上假设有天赋，我们分为100分，我刚才讲了，100分是天才满分，0分是白痴，但我们往往都是10分8分，是吧？高的时候有个30-40分，那你这事儿呢就算凑一热闹。学不会，有这样一说法啊，天赋是命，潜力呢是运，这天赋是命呢，这有就是有，没有就是没有，你强求不来。这潜力呢是运，这运呢你可以自我把控啊。所以大多数时候你需要自我有一个评估啊，评估自己在哪个方面有天赋。其中呢最难的是什么呢？就是你老觉得我自个儿评估特别难啊，你说怎么难呢？因为你在临界点上。比如啊，你天赋有100，那您是一天才，摁都摁不住，您是一天才，用不着多说。你说我天赋是0，那您就是一白痴，您也甭用去学。但我这天赋呢就50-60分、60-70分，您整在这临界点上，你自个儿判断起来确实有困难，怎么办呢？你希望求助于专家替你判断啊。你比如我过去啊，作为一个专业的文学编辑，有很多人写小说那作者就是一误会，
很多人啊，老编辑碍于面子老鼓励他，说你努力学习啊，多写多练，这事儿肯定不行。那我就直接告诉他，我说你拿你这时间干点别的去，千万别在这上面努力，你努力也不能获得成功。文学是艺术啊，它必须要有天赋有感受啊，您那话都说不利索，您搞文学肯定是不行，对吧？你比如我见过音乐考试啊，音乐考试这个家长带着孩子去了，结果那等级比较高没通过，老师不给分，通过不了，那家长就不干了。家长说，哎，你这孩子拉的跟那个收音机里一模一样，怎么就不成啊？老师说，毛病就出在这儿，就是因为这一模一样，你技术超越了感受，这是肯定不行的。我们的艺术中就两类嘛，一个是你的感受啊，你感觉说这人感觉好，这就叫感受，还一个是技巧，说你我这拉琴的技巧超过了感受，你永远不得表达，没有人看你技术。如果你这人拉琴的感受特别好啊，感觉很好，你即便技法上有些错误都不妨碍你的表达。那么这里就有一个很大的问题，人说我喜欢，你喜欢也不成啊。你比如有人跟我说我特喜欢鉴定文物，那人我一看没感觉啊，你这辈子别学这事儿，因为鉴定文物它需要你对事物有一个极强的敏感，有一个全方位的一个分析，如果你做不到，你拿起来就老是陷入一种技术上的一个活，你就永远停留在这个表面之上啊。那么一个人如果不能正确的评估自己呢，那你就是浪费人生啊。所以我们的文化中呢，很多呢就是有时候也比较毁人，叫知难而上啊，明知山有虎偏向虎山行，这是我们过去文化中很重要的一支。那明知山有虎偏向虎山行，你是武松可以，您要不是武松，您上去就是一块肉，让人吃了拉倒。所以这不是说明知山有虎一定要向虎山行，知难而退是一种选择，不行我退了啊。你比如台湾首富啊，王永庆去世有几年了，他女儿王永红啊，当年就是学音乐的，人自个儿说啊，我学了仨月就知道自个儿不行，转学了经济，幸亏转学了经济，这人就是一个聪明人啊。我们老说扬长避短，你怎么避去自己这个短，学了经济最后接了爹这班，把爹剩下的这一大摊子管理起来，如果当年学了音乐啊，音乐也一事无成，今天这企业也管不了，那你什么事都干不成，对吧？评估是这样啊，旁观者清。比如你到了音乐学院，找到最好的教授，你唱两嗓子，那个教授一定告诉你成还是不成。你到画院去啊，大画家一看你，马上就知道你这孩子将来能不能成事儿啊，他会告诉你你的天赋多少，你就自己大概有一个估计啊。你比如我在乡下插队的时候，我们有一人喜欢拉小提琴，天天练，哎呦我的妈呀，他那提琴一拉啊。啊，一溜房子里的人都不安生，太难听了啊！但是他自个儿特别勤奋，每天早上他先起来啊，那在乡下，在农村当知青呢，天天拉着小提琴。说句实在话，一点美感都没有。这人到最后，我都觉得他不可能成功啊！他自己啊，摧残自己的同时，摧残这艺术。所以放弃有时候并不是错啊，坚持有时候是一个大错啊。那么我认为今天啊，跟我们过去这个年轻的时候那个社会有完全的不同，就是今天人的天赋不会埋没，我们年轻的时候随时可以埋没。为什么？你说这孩子学音乐学绘画，那家长说你学这干嘛，不当吃不当喝的，赶紧给我工作，所以把这事儿就耽误了。您就是有天赋，你还得有一个努力呢，对吧？这个今天就不会，今天这家长这孩子刚画两笔画，哎呦我们这孩子画得好啊，快成了毕加索了，赶紧去学习，是吧？赶紧送美院，所以一点都不耽误。其实今天不是不耽误，只是浪费大量的人生，都浪费到这个学习的过程中。不是说学习不好，你应该学什么。我们简单的说啊，一个人在这个社会上成功啊，我们先说跟天赋有关的事啊。天赋，我刚才说一个人最好的天赋就是100%，那是天才，你不用问，你达到100%你干什么就成了。
那么天赋在我们生活中能占多少呢？在你的学习当中呢，你占大概，我过去认为占20%，我现在觉得可能还多一点，30%，20-30%。一个人在这样你学习的一个领域，不管你是学艺术啊，学唱歌，学器乐啊，学体育，你还是学这个数理化，你还是学外语啊，还是学医，你学什么都行啊。你经过正常的努力，正常的教育，一般情况下你不傻不捏的话，你达到一个及格分没有问题，60分。如果你天赋有30分，你咣当就是90分。那么有人说，我经过非凡的努力啊，我比人家苦，我早起晚睡，我笨鸟先飞啊，我先再加个10%，你也就70分，剩下那30分是天赋。你说我天赋里，我天赋不多，我只有个50分，那你就占15分，你的成就能达到85%啊，85分很好的成绩了，对吧？你说我的全天，我的天赋整体是100分是满分啊，50分是一半，那你融到这30分里就变成15%了。所以你要评估自己这30分到底能拿到多少。从某种意义上讲，你这天赋是免费来的。所以你就能看到啊，在学校里各个专业中学习最好的人一定不是最用功的。如果我们社会的逻辑是最用功的人一定是学习最好的，那所有人就用功就可以了。但这不一定。你比如你到外院去看啊，学外语的人那天赋非常的重要。啊，我们国家派到联合国的所有的同声传译都有语言天赋，要不然你没法做同声传译啊。现在做同声传译的人越来越多呀，我使过有英语的、法语、德语都使过，有的非常好使，你说什么的都能翻过去，他反馈回来的所有的语言都特别舒服。那有人就不行，你说完了他反馈回来根本不是你说那事儿，那你知道这个翻译就不成。所以我们在学习中啊，你要评估完自己的天赋以后，你就不会大量的浪费时间，对吧？那我们就说，那我这人没什么天赋我就不行吗？不是，每个人啊，我先说你都有天赋，只不过你存在的地方不知在哪儿，你要自己把它找出来。你找出了天赋，你又喜欢这一段，那你去努力你就比较容易获得成功。如果我们天赋不足还有什么呢？我们还有一个就是人生啊，每个人都有一个东西叫潜力，能挖掘出来的。天赋可不是每个人都有的，但潜力每个人都有，就看你如何把它激发出来。你通过反复的练习可以提高。哎，我这人就算没有音乐细胞，我从小就学这器乐，我也肯定比一般人这个弹奏的好，对吧？那么潜力呢？有人说，那这潜力怎么就挖掘出来？我告诉你，什么叫潜力，每人都有啊。我们举个例子，盲人啊，看一种文字叫盲文，那我都见过，我都摸过。盲人学过盲文以后呢，可以手摸着这个盲文呢，边摸边朗诵。那对于我们这种明眼人来说呢？这太难了，这想象的不可想象。你别说你让我手摸出来这些点，这种凸起的点儿哈，你就让我拿眼睛看这个眼前这盲文，我也没法去分辨它。你要跟明眼人说学盲文，你都觉得一辈子都不可能学会。我告诉你，一旦你眼睛看不见，你一定就会学会，这就是你的潜力得以激发。我看过一个报道啊，这个报道呢很有意思，他是一个钢琴的调音师啊，现在叫调律师，音律嘛。这女孩叫陈燕啊，从小致盲啊。我第一次看她这个事儿时候非常感动，感动得我热泪盈眶。就是她姥姥啊，她父母把她遗弃啊，她姥姥来把她养大。她姥姥就跟她说你如果拿着那个盲棍啊，就是这个我们都知道盲人都是拿一个棍儿在前头探着，他说你如果这样的话，你终身活不出样子来，你必须摆脱它，就是没有眼睛跟有眼睛一样，跟常人一样的生活。那怎么办呢？他姥姥训练他，你不小孩都喜欢吃冰棍吗？他姥姥往地上扔一5分钱，往地上一扔，只要你能捡起来，你就拿着它去买冰棍。我们今天要把眼睛蒙上，你地上扔一钢镚，
我估计我摸一天我也摸不着，但是他呢，因为没有眼睛，就凭这个听力，到那儿就捡起来，很快就学会了听声音，听声音的反射。我们眼睛啊，看到所有的事物都是光的反射，那么你没有眼睛，你看不到的时候，你就听声音的反射，对不对？声音反射是不一样的，只不过是我们看不到。结果他就经过严酷的这种训练啊，他现在可以戴着个墨镜啊，不用拿着这种盲棍就直接上街。他凭借对声音的这种敏感，像蝙蝠一样的生活啊。我们都知道这个蝙蝠，我看过那个试验啊，就在一个大空间中挂满了各种障碍物，这蝙蝠在里头穿梭自如，它是靠声音的各种反射来调节自己的动作的。还有什么呢？用脚生活的，用脚篆刻，生活都很正常了。我们看到很多视频啊，男孩女孩都有，就是从小啊意外的失去了双臂以后，这脚什么事儿都能干，啊，吃饭、洗头、洗脸，什么都能干，对吧？那现在我看有的篆刻家用脚篆刻，那高级之极刻的，所以这些都是人的潜能。人的潜能呢，往往是在最后的时刻，就是最困难的时候才能够激发出来。当然，他要付出超出常规的是一种努力。我们今天讲啊，讲这个天赋与潜能，它是一个事物的两个方面。我们当然每个人都希望自己有天赋啊，就我天赋比人强，我做什么事容易。有没有这种人？有这种人，比如学语言就是这种人。我见过老外啊，语言，你问他你会什么语言，他一下想不起来他会什么，他几乎都会啊。他说差不多的大语种都会，小语种也会说，就说的没那么好。比如我认识一美国人，他跟我说，就是我说你哪个语言好啊，他说这大语种就是英法日德俄都行啊，中文说的很好。他说越南语说的差点。你知道我们听这越南呀、泰国这些语言啊，咱说句实在话，咱说不出他那音来，他那音都是从鼻腔里出来，都啊啊都这么出来的，他不是正经出来的，是吧？咱说不了人的话，人家都能说。我这个年轻的时候啊，在干校，在东北时候有个同学叫沈凡啊，我希望他看到这节目。沈凡就是英语天才，他也不是从小学的，半路出家学的英文，最后到了美国，在大学里教授美国人英文写作。他说你们身为美国人根本都不知道怎么拿英文写作，一开始很多美国人还歧视他，觉得他一亚洲人黄种人，你凭什么教我英文写作，人家就是有能力，人家对英文的感受就比你们自己还好，对吧？所以我生活中就碰到过很多人，这种人就是什么呢，就是自己的天赋被彻底的释放。球球过来了，球球是一个很有意思的猫，鞭打绣球。我们中国的名猫，这猫有一毛病，就是它跟你特好的时候它会咬你一口，所以我还比较警觉。你上来吧，你别咬我啊，上来吧，上来不上来，别客气，看猫很轻的，这个你要对我好一点啊，我对你很好的。所以我们在学习当中啊，要知道用进废退啊。我有点怕的，这猫咬过我一口，跟我好着好着，不知道突然怎么就咬我一口。这演员啊，演员能大段的这个背台词儿，这事儿我就不行。你让我大段的背台词儿不行，我只能大段的说的都是我自个儿话。你让我去背，我背不下来，我背的时候就不是我自个儿了。但是你说我能不能背诵呢？我能背诵啊，我小时候啊记忆力很好，就背什么都很快就背了。但是过了岁数就不行。你比如我过40以后啊，过去说人到中年不学艺就是这个意思，你记忆力很差，对不对？那么我40岁以后呢，大概43、45的时候吧，碰到儿子啊，有一天一回家，儿子在那儿呢，说我倒霉啊，我倒霉。我说你怎么倒霉啊？说我抽了一个诗歌啊。明天得给老师背。我说你抽一什么诗？我一看这诗啊，我也不知道啊。我说你看你爹都这岁数了，咱俩一块背啊，看看能不能把这诗歌背下来。这事儿过去都小20年了嘛，
二十年了。二十年过去了，这首诗我还能背。我问我儿子，他根本他都不记得了啊，他都不记得了。他说都好像是有这么个事儿，但我那诗根本就不记得了。可惜，这可以证明什么？证明他没往心里去，我往心里去了。所以，你背这个事儿啊，你就得用心啊，用心。用心是什么呢？激发你的潜能，对吧？我年轻的时候二十几岁啊，刚到编辑部努力工作，那时候八几年嘛。83年、84年国际青年年获奖，全国各地的这个作者啊，将近40人一天之内抵达招待所，那时候还不住宾馆呢，住招待所。来了人以后打个照面，知道谁了，写的什么作品。第二天人大会堂发奖，那我们头就跟我说，说你啊，明天负责跟国家领导人介绍这每个人是怎么回事啊。第二天8点半就到了，9点钟一开始，国家领导人都坐在那儿，我就上去给介绍。进了一个人，我就说这人叫什么，写的什么作品，是来自于全国哪个地方，啊，怎么回事？作品获得几等奖？30多个人我说完了，一个人没错。我记得回来以后，我们的头对我佩服的五体投地，说你这记性真不得了，怎么记住的？我说怎么记住的，是用心记住的，不是用脑子记住的。你知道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啊，说对牛弹琴，我们不是老说一句成语说就对牛弹琴吗？人家解释这句话是说呢，对牛弹琴呢，牛非无耳，只是无心。这牛不是没听见，而是不想去听。所以你要想激发你自己的潜能，用心是第一位的。我们今天讲的这个话题啊，实际上有点抽象，不那么好讲。我们讲的天赋与潜能之间一个关系，其实是我们生活中经常要碰到的问题。每个人在你生活中，在你学习中的不同领域，你的天赋是不一样的。你的任务啊，你自己要清醒的把你自己最好的地方找出来。潜能是每个人都在这方面犯懒的，大部分人都不希望啊，当然每个人都希望自己表现得很好，但是大部分人都不希望太刻苦的去努力激发潜能，所以我们每个人都贪图安逸。那我们要把这个天赋和潜能之间的关系把它分清楚呢，你才知道你未来应该做什么。我们刚才说天赋的时候是讲哈，一个人的天赋是从0到100，说得很清楚，你有100的天赋就是天才。你比如那博尔特，他在跑步方面的天赋是100%，激发出来您就是世界冠军。我老说啊，正确的评估自己比正确的评估社会重要。如果你高估社会，低估自己，你往往容易获得成功。我们大部分人都会把自己想象得特别好，所以你如果要想把你自己想象的特别好，或者说你希望自己将来做的特别好，找出你的天赋，激发你的潜能，你才能够成功。